保护联盟跟台湾再生能源推动联盟，共同一起，还有那个田秋瑾委员办公室哈，我们一起办的这一次的那个能源民主工作坊哈，第三个系列到公民电厂啊，其实从刚刚开始的那能源民主系列，我们讨论的那个公民参与的机制，到上一次我们谈那个电业法的修法哈，到这一次。我们其实，今天我们也邀请了这个台东达隆马克啊的伙伴，要不要跟大家握个手啊？对，那个吴理事长啊，还有那个另外一位啊，对，文基老师的这个伙伴，就是我们其实上一次在台北办过，就也是在立法院哈、办过一个这个能源民主的记者会。那达隆马克的部落他们也决定要有一个100%的那个能源的这样子的社区。那今天这个工作坊的意义很大哈、就是说当这个部落他们希望能够去看到这个100%的这个能源的那个社区怎么可能去达成哈、所以我们今天的整个的流程的安排就是先从等一下会请赖芬兰哈，就是我们那个台湾再生能源推动联盟的执行长，分享一下在那个德国宣导这个地方，他们怎么样从一些婆婆妈妈他们因为立志不要核能哈这样的社区，到最后买下了这个就是催生了一个自己的公民电厂哈的这个故事。然后另外我们也邀请了哈前德国经济办事处的总经理哈，公共总经理来跟我们分享在德国公民工厂他们整个的制度是怎么样推到让现在德国成为这个世界的牛耳哈。那另外今天我们也邀请了这个王图巴老师还有徐光荣老师来跟我们去谈一下目前的我们在推向公民电厂的这个困境以及未来我们可能怎么样的发展哈。那我们很高兴今天也会邀请到相关的哈，就是包括原民会经济部能源局还有台电公司的代表哈，都有一起来参与。我们今天一起针对这个公民电厂的议题哈，大家一起来关心。那首先呢，我就也邀请台湾环盟的学术顾问的代表徐光荣老师，那像他现在也是妈妈监督核电联盟的理事长，我们请徐光荣老师跟我们讲几句话。因为其实这个整个流程，我不是很清楚了，实在是不好意思。所以那个时间看起来，我以为我要先准备，所以刚刚就在家里弄了很多，很有点乱哈。所以其实我觉得，尤其是现在哈，这个气候的变化，天气变化很大。啊，可是我们台湾呢，似乎没有关心到气候变迁的问题。我们只有台电不断告诉我们说天气越来越热，啊，我们不用核电或者核电不演绎，我们就会缺电，是不是真的是这个样子？我认为不是。啊，那国际上这个大家也知道，整个的天气变化越来越大，那国际上做了哪些讨论？我们台湾根本没有重视这个问题，这个问题会严重到以后我们应该用什么能源，我们有什么能源可以用。那所以我觉得今天有这样子一个工作坊非常有意思，而且非常的对将来台湾的发展非常的有意义。为什么？未来就是分散式的小社区的在地的能源是主要的，是主流，所以希望今天大家能有一个很多的收获了哈。那我今天就跟各位先报告到这里。我们接下来就邀请那个田委员，特别来这边哈，也跟大家致一下欢迎词。好，那等一下他也会去主持在那个官员回应的部分，我们是不是邀请田委员？
好，大家好，各位公民电厂的伙伴，这个我们现在自从太阳花学研自己的国家自己救以后现在大家都很这个流行说自己的什么样子起来那我们觉得自己的电自己发这是事实上是我们台湾的这个电力民主化的最后一里路了。那我常常说在英文里面power 有两种解释，一种是权力，一种就是电力。那在台湾呢，电力跟权力两个结合，紧密结合那这个是历史共业。那我们从日本人统治台湾，台湾只有一个电力公司，到现在台湾还是只有一个电力公司。那综合电业就只有台电。我们在修电业法的时候，怎么修我们的电都要卖给台电。那我们的电业法，对不起，我们再生能源发展条例的时候就发现这个问题。那我们要修电业法的时候问题更大。那实际上电业法没有修，我们的供应电厂也会有很大的困境。那我们跟大家报告，这个电业法的版本，民进党已经送到立法院很久，等了很久。那终于因为这一次的电价公示，执政党行政院希望可以透过电价公示来这个对于我们的这个电力不要每一次都在立法院挨骂。那个时候，民进党党团就要求他说好，那电价公示如果要坐下来谈有结果，那一定要把电业法送到立法院，而且不可以再阻挡民进党电业法的版本。至少我们希望下个会期电业法可以在立法院可以被讨论。那当然这个非常危险，因为只剩下一个会期，是不是真的有结果？那至少我希望说，我们让公民电厂相关的条文可以通过，我们让长网分离的条文可以通过。那我们更希望说，我们这个民间的电厂，我们发电可以直接给消费者，这些条文可以通过。我们就拼这几个重点条文，希望可以踏出第一步这样子那今天这个会非常的重要，也感谢各位大家，感谢那个我们的这个德国灾害协会的这个孔融先生，孔融让梨，孔融先生。那非常感谢德国的经验对我们非常重要。我们再生能源发展条例事实上就是施法德国的这个再生能源的法律，但是我们做梦都想不到，我们千辛万苦通过再生能源发展条例，我们了不起的行政官员可以把它执行成再生能源阻碍条例但是我是觉得说现在这个时候已经到了那世界上各国的资讯越来越流通，那我们这些行政官僚一手遮天的时代已经过去了，我们大家一起努力，谢谢大家，谢谢。谢谢。那我们接下来请那个台湾环盟的那个刘俊秀老师来跟我们讲几句话，谢谢。谢谢大家哈，我们台湾环境保护联盟呢非常高兴能够有这个机会呢，来为台湾的这个所谓的电业法的那个电力的自由化呢出一份力量。大家都知道，台湾环境保护联盟呢，从27年前成立以来呢，我们当然一开始主要是反核事，但是到现在呢，我们是觉得说核能的部分呢，大概已经是会核呢已经是全民共识的。那我们现在接下来要做什么？接下来就是要做刚刚讲的电业自由化、供应电厂的这一部分。然后呢，当然宁夏会有会来分享我们希望能做到一些某些社区呢，先有一些示范，然后做一些就是说我社区呢能够能源自主。那这个我们当然要借助德国的经验啊，各方面的经验我们能够在台湾推起一个社区自主、电力自主，就是完全不需要靠外面的电，他们自己发电自己用这样子。那这个是我们下一步要做的那非常欢迎今天来参加我们的环保茶坊，非常谢谢那我们等一下会有很精彩的讨论，谢谢大家。好，谢谢。那我们今天就先从德国的这个宣导的这个故事开始
了解一下到底他们这个波波妈妈哈的这个社区能源公司是怎么样去推动的。我们是热烈邀请赖芬兰哈，就是台湾再生能源推动联盟的执行长来跟我们分享。好，热烈掌声欢迎。各位好，那个我很久以来就很期待有这么一天，我就把一部影片叫做喧闹人的感觉，The Shunner Gefühl， 把它翻译成中文。因为我们在台湾经常都会讲到国外怎么样怎么样，然后我们看到一个结果，然后我们习惯的方式也是短小精干这样子，然后讲几句话，然后要求变成一个运动。其实在德国，他们会有今天像再生能源能够达到28%啊，其实他们也不是一下就达成。而德国的再生能源能够达到今天这样的一个地步，其实最主要是来自于民间。那来自于民间，而且目前大概有100个以上的能源自主的社区啊。然后各个地方有各种不同光明电厂的产生，那这些都是我们都会讲说德国可以，我们为什么不可以哈？然后很多人就会讲说德国政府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哈？其实它的后面有很大的一个力量是来自于民间的觉醒。那我就想要把这一个有关于喧闹人光明电厂 EBS 对台湾的启示，做一个 PowerPoint， 因为本来是想说把这部影片放出来，大概差不多一个小时的时间，大家就很清楚里面有非常多的环节。可是呢，我们在台湾始终碰到一个问题，就是时间。虽然我们经常欲速则不达，可是呢，可是我们经常还是在讲时间。那所以呢，我就尽量把这个时间缩短。虽然有这部影片，那希望大家有时间的时候能够。到网络上面去，就在 YouTube 上面有喧闹人的这个感觉，我已经把它翻译成中文了。那这一部影片呢，好，我们来介绍一下喧闹人。喧闹是南黑森林的一个美丽小城啊，它的人口呢只有2500。这个我昨天做的一个 PowerPoint 不晓得出了什么问题啊，好，没关系，好，继续。那这个2500个人的小城呢，它其实本来这个城里面是以刷子工业为主，所以它是一个历史上的一个工业是刷子。可是呢，它在全德国让人家最振奋的，或者它最有名。就是他们的 EBS 电厂，就是他的公民电厂，而且这公民电厂他们奋斗了10年。当初呢，他们就有一批人，这些人全部都是业余的，没有一个是专家啊。就是，所以我觉得我们现在要讲公民电厂的时候，那这部影片的启示就很大，因为它里面本来就没有一个是专家。可他没有一个是专家，为什么他可以成立公民电厂，而且现在形成在对德国产生那么大的一个影响。他最开始的时候呢，是因为有一个小学生的家长，有一些小学生的家长呢，他们因为反核，那是1986年4月26号发生的车诺比核灾。那这个小城距离车诺比大概是2000公里的地方，结果很不幸，他们2000多米的地方还是会受到核辐射的影响。那么这些妈妈就突然之间就觉得很可怕，那个不能到自己的园子里面去采蔬菜，不能让孩子出去玩，甚至连孩子在外面玩沙都不可以。那所以他们就非常的恐慌，因为在一种很无助的一个状况之下，他们就不得不去想办法去得到一些资讯。那他们得到资讯的方法呢，刚才就是当初德国并没有告诉他们那么多有关于核辐射的资讯，他们必须要自己去想办法。那后来他们就自己想办法的结果就是成立了一个资讯站，到处收集，
然后他们就会知道说，哦，原来在辐射下面有哪一些东西可以吃，哪一些东西不可以吃。然后他们也关心到，车诺比这个地方发生的事情，所以他们也邀请了那个车诺比那个地方受灾的孩子到宣导这个地方来疗养。那他们呢，也在那个在同时去知道说，哇，如果说有一天在他们那个附近，大概有一个大概35公里的地方也有一个核电厂，如果说他们当时他们当地也发生一个核灾的话，他们将经历所有在车诺比那个地方会受到的那样子的一些经历。所以呢，他们就去想办法说，我们有没有办法可以不要用到核电。那不要用到核电，他们第一个想的办法是节能啊。那他们就用了一切方法去节能，就每个人他们在他们的家里面，大概就是开始去注意他们的电表，每个人在那个电表里面就开始看那个，哎，今天那个电表上上下下是怎么样，我们今天节能的成绩怎么样。所以呢，他们还做了很多的比赛。比赛的结果呢，他们就最后就得到了一个结论，就是说其实他们没有说在让他们生活很不舒服的情况之下居然可以省下10%的电。因为可以省下10%的电，这是非常了不起的事情。那他们就在这样子一个情况之下就更振奋，就迈向了第二步。因为他们觉得说他们再怎么省电，他们还是会用到核电。那唯一能够做到的事情怎么样，就是要自己来发电。那自己发电，而且自己来发100%安全的无污染的生态电。那这个事情想来简单啊，可是哎，要怎么样子来做呢？那他们也就觉得说，如果说他们这个事情能够成功的话，等于算是帮助不只是他们当地，也帮助整个德国，甚至是整个世界对抗这样子的一个核能游说团体或者核能集团。所以他们当时就非常的非常的有热情啊，就来这样子做啊。那他们怎么做呢？他们就是先去跟他们的平常就是这样聊天，聊的结果。那后来呢，他们就到那个社区委员会去，因为这个时候社区委员会突然之间就给他们了一个非常好的建议，说如果你现在跟我们现在的那个电力公司啊，他们那个德国当时已经不是全德国只有一家，而是他们每个地区有一个所谓的试电啊。那个试电呢，他们如果跟他签合约，那连续20年的话，他们会给我们这个小镇有10万马克这样子的费用。那对于一个地方来讲，10万马克，当时10万马克是很多。那后来呢，很多人就很兴奋。可是这一些人，他们就会发现说，其实这是一种勒索。如果给他签成功的话，那么他们就表示再要用他的电20年。那20年里面，他要给你什么电，你就得接受什么电。所以呢，他们就去募款，去募了10万马克。然后呢，他们也跑到社区委员会去，就告诉他们讲说，哎，如果我们不跟这个电力公司签这个延长的合约的话，那么我们就给这个社区也10万马克。结果呢 ，OK， 那就不跟他们签了哈。那不过呢，这个事情呢还是要社区委员会他们做一个表决。结果后来非常的紧张，他们终于就表决成功了哈。但是成功了以后呢，他们还是必须要面对4年以后这个到底谁来发电这一回事哈。所以呢，他们是不是有办法到4年以后他们是可以真正发电了？所以他们就做了非常多的准备啊。那他们的准备是很有趣的。那个第一，他们一定是先去增加他们的知识，所以他们当时就去增加了很多的，就是上了很多的课。
当时德国当然也是处于这个反核的那个时期，所以他们当时邀请了很多人到他们的社区里面去讲课，那有各种不同的人，那所以呢，他们在这个课程里面学习到了非常多的东西。那全德国各地的等于算是有热情的人都把他们的热情灌注到这个小镇上面来哈。那所以呢，他们在里面学到了非常多，那学到了非常多，结果到了到了时候，他们终于就想到说，他们基本上知识是有了，然后甚至要想到那个法律跟技术的问题。那技术的问题，其实他们也在里面有学到了很多，就是像比如说有各种不同的那个再生能源的方法，太阳能板啊、水力，那个地方呢本来就有水力发电哈。所以呢，他们有水力发电。接下来呢，他们还会想到一个储能的问题，就是，在德国可以说40%的能源是运用在，热，就是屋子里面，它的那个放，就是它的温暖上面。所以他们就想到，如果说这40%的热可以用其他方法来取代的话，那就当然就可以取代核能。所以他们就在德国有一种原来在他们的地窖里面就有一种所谓的气电共生热电联这样子的一种设备，就是说它发热的同时它可以产生电。那所以呢，当把这个热电联就是气电共生这个东西放入了再生能源里面的时候，他们就觉得说，那这个我们反核一定成功，我们自己来发电一定成功啊。好，他们当然在里面学到了很多，然后技术也不成问题，然后接下来就是他们知道啊，如果要取代这个原来这一家这个电力公司的话，他必须要用很多的钱，就是我们要用到电一定要有电网啊，所以他们必须要把这个电网买下来，要把这个电